如果造恶业，你到三途去了；造善业呢，你在人天享福，在人天果报，决定出不了六道轮回。既然出不了六道轮回，你一定要想到，在六道里面，决定是在恶道的时间长，在善道的时间短，何以见得？你只要冷静去想想，想一天，今天早晨起来到晚上睡觉之前做个反省，我这几一天起心动念言语造作是善的多还是恶多？如果恶多于善，那就是三恶道去了。一天如是，一年也如是，十年也如是，一辈子也如是，肯定是干的恶多善少。何况寺里头善有大善，恶有大恶。大恶大善呢，是看你的这个善跟恶的影响面有多大，时间有多长。如果这个面很大，受影响的人很多，时间很长，那你的麻烦就大了。如果这个业是不善的，那三途苦报时间很久很久。行善也如是，这个善的影响面大，影响的时间长，善的果报时间长啊。所以论影响啊，啊，论时间的延促啊，啊，这是说因感果报啊，极小的一个念头都不能够疏忽。明白这个道理，肯定这个事实真相，我们就不敢放逸，小心谨慎。